现在呢有要转的意思啊，有这么一点点要转的意思，但它没有转。其实它有转的意思啊，现在已经插到电了。然后我扒拉一下，看了吧，它就转起来了。这说明这个风机呢，有毛病啊，这个风机有毛病，需要那个更换或者维修。现在说一下这个风机怎么拆啊？其实呢很简单啊，怎么说啊？为了安全把握，放心是吧？省事儿，尽量还是换。但是换呢，是吧？会增加一些成本。如果你能给它修上，要30或者20呢，也可以。当然能要多是更好的了哈。我们这用户呢比较小气啊，这说多了都是泪，就不说了。拆呢很简单，把这个螺丝拧掉，然后呢把这个风扇呢拿下来，拿的时候要一点点轻轻的往下拿。然后呢背面有2颗螺丝也要卸掉，然后就是这样拆的。拿下来以后呢就是这个样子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帽子呢是在这儿的，有的不那么好拔，所以说你用那个电吹风呢，在这个底部或者热风枪之类的，最好是热风枪，轻轻的吹几秒，因为它是塑料的，你吹时间别太长了，然后就拔下来。当然这个比较好拔，拔掉以后呢，大家看这个呢就是这种构造，跟那个电风扇的跟家用电风扇这个电机呢有点类似啊。这个呢里面呢就是它轴瓦，你可以在这个根部呢，如果你不想全拆呢，可以在这个根部啊给它点点那个润滑油啊。个人建议呢还是上黄油，因为机油呢是好，但时间长容易甩没了，甩没干膜还会造成时转时不转，所以呢你抹一点点油就可以了。然后呢这头也是，这里头也是个轴瓦，把这2颗螺丝卸掉就拆了。个人建议尽量还是全拆下来，拆的时候当然你要万分小心啊，别把线包刮着。然后把这2颗螺丝拿掉，拿的时候呢你要注意一下这个方向，因为这是带极性的，别上反了，对吧？当然我估计上反也上不上了。然后呢我拆一下大家看一下，我拆出来了。这个呢叫它的转子，这个呢叫定子，这是铁芯，这2组呢是线包。这个呢就是它的转子，靠它来转的。然后咱们需要加好一点的机油，先用机油呢往这个轴瓦里点啊，这个呢就是轴瓦，相当于轴承啊。其实呢轴瓦没有轴承的好。然后呢拆的时候要注意啊，这顶上呢有几个垫片呢，必须要给它记住啊，有几个整几个，把这垫片拿去。一会儿那个机油呢往这里给它少点一点点，我保持这个转子滑动了，然后呢再抹一点点黄油啊，就搞定了。这里头也是哈，这里头也是。怎么拿的呢？这个怎么拿下来呢？其实不用拿啊，如果你非要拿呢，就需要把这个轴杆拿出来，一顶就下来了。拿钳子呢轻轻的杠悠2下就下来，然后把这里头呢给它浇完黄油，先用机油洗一下子，洗完以后呢，然后再上一点点那个黄油啊，然后给它装上，这个风机呢就不皱了，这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当然但是啊，这种解决方法呢不一定万分把握，因为维修中也遇到过，加完机油或者加黄油，后期呢可能还会爆死，轴瓦还会爆死。当然这是看几率的，有的呢没事，有的还爆死。所以说呢尽量还是不要修这种东西啊，尽量给换啊。当然如果是用户自己呢，你就给它修一修就行了，点点油就可以了。我拆这个风机目的呢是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方法，大家看到了吧？很简单。然后怎么拆的呢，怎么装的就搞定了，大家学会了吧？装呢很简单，这是底儿啊，这个垫片给它装上，这是上头，就搞定了。这个玩意儿呢使钳子就能拔下来，这种东西呢不是特别大，但是不建议拔。你往这个杆子上面呢你就不用拆了，往上点点油就可以了。这个杆看了吧？这个风机呢我已经维修完毕了，然后呢给它已经安装上了，怎么拆怎么装很简单啊。然后呢这上面有些浮灰你要清一清啊，包括这个加热丝啊，一会儿要装上。清这种玩意儿呢你需要2种刷的，一种这种小毛刷看到了吧，另外一种呢就用这个毛刷就可以清了一些角落之类的啊，这是儿童牙刷，废弃的，大人的也行啊。然后呢现在咱们测试一下风机转不转，这是交流的，所以说咱们找一条电线220伏的电线，整2个夹子。这儿呢它是带插子的，我用了2个空心针啊，这么左面一个右面一个，它俩就不会连电。然后咱们测试一下风机正常了，然后再装机，没有出现说还得扒拉一下子才能转的情况，说明这个风扇呢基本搞定了。完一会儿呢把这个发热丝这个灰什么都清净以后，咱们装上，然后再测试一下看这个出风咋样啊。
当然这就需要用到温度计了啊。我闭了，这一步风机的问题呢，咱们就搞定了。然后呢，装上咱们再看看啊。大家好啊，这个修好了，风扇我已经安装完毕了。现在咱们测试一下子，看看这玩意儿热量什么的行不行啊？咱们看一下电流变化，这种东西怎么用呢？每种方法都不一样，告诉大家这种怎么用。这种呢，你先给它开机，看了吗？然后呢，调温度啊。温度呢是按你需要的温度，现在这显示是60度，然后这个风速呢要给它大一点。现在风速呢是5档，然后呢现在它就加热了，然后呢这时候就出了热风了，热风呢感觉不是特别大，但是它出了。然后咱们看一下电流，电流现在是2.7安啊，这个呢大约是600瓦，然后呢这个时候呢明显呢感觉出风了，出热风了。然后呢可能大家看的不直观啊，看电流啊，电流看到了吗？现在3安左右了，电流越大啊，它这个热量呢就越高啊，就是这么计算的。我这明显感觉已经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咱们用一个温度计来看啊，先看一下这个桌面的温度啊，大约是32度左右，因为我这个屋呢有暖气啊。然后呢，32度左右是吧？然后咱们再测一下这儿，因为这出风了嘛，咱们直接就测发热丝，用这个温度计打进去。88度啊，88度左右。它时间越长呢，这温度就越高。这种玩意儿呢，其实实用性不是很强啊，看到了吧？这个呢就完美搞定了，就是小小的风扇啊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好看